感冒好了，烧退了，鼻涕也停了，唯独咳嗽缠上了自己，怎么甩都甩不掉。白天咳得没精神，晚上呢咳得睡不着，更有人咳得胸口疼、肋骨酸，甚至影响正常的生活。今天全是硬核医学干货，不花您1分钱，不带货，不套路，只做真实科普，刷到我就是缘分。留下一句，我要健健康康的。不管你现在正被久咳困扰，还是身边有人感冒后咳了1到2个月都不好，都一定要认真听。这种久咳不止，不是感冒没好利索，若一直乱吃药硬扛，长期下来可能会损伤气道，甚至让肺功能下降，最后发展成更严重的呼吸问题。记不住的朋友，点我头像旁边的加号，免费点个小红心收藏起来，从此你就多了一位靠谱的医生朋友。出现这种情况，你很可能得了一种不喘的哮喘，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它的核心症状就是只咳不喘，很容易被当成感冒、支气管炎症误治。很多人一咳嗽就下意识的买头孢、阿莫西林、罗红霉素这些抗生素，觉得咳嗽就是有炎症，消炎就得吃抗生素，大错特错。医学上的炎症分2种，一种是有细菌病毒的感染性炎症，比如普通的肺炎、喉咙发炎，这种情况用抗生素才有用。另一种呢是无菌性炎症，咳嗽变异性哮喘就是这种。患有咳嗽变异性哮喘的气道里没有细菌，没有病毒，而是充满了嗜酸性粒细胞，这种免疫细胞。就好比你家气道里没进小偷，但自家的安保员免疫细胞突然失控了，对着空气乱攻击，导致气道壁充血、水肿、痉挛，进而引发剧烈的干咳。而抗生素是专门杀细菌的，面对这种没有细菌的无菌炎症，它起不到作用，反而可能会杀死肠道里的有益菌群，让你拉肚子，增加耐药性，越吃越伤身体。除了抗生素，很多人还会喝止咳糖浆，吃止咳药。普通止咳药的原理呢，是麻痹大脑的咳嗽中枢，让你暂时感觉不到想咳嗽，治标呢不治本。而咳嗽变异性哮喘的本质是气道肌肉痉挛，就像腿抽筋一样，你吃止痛片没用，得把抽筋的筋拉开，所以止咳药也解决不了气道痉挛的问题。既然抗生素、止咳药都没用，那到底该怎么治呢？答案很简单，国内外医学指南早就给出了明确方案：吸入性糖皮质激素加支气管扩张剂。一听到激素2个字很多人就慌了。张医生，激素不能吃会发胖，会骨质疏松，骨头坏死。大家的恐惧我完全理解，但你们混淆了口服激素和吸入激素。治疗咳嗽变异性哮喘的吸入激素，比如临床上常用的布地赖德，剂量单位是微克，1毫克呢等于1000微克，每次吸入的剂量只有口服激素的几十分之一，甚至几百分之一。而且吸入激素的设计非常精妙，属于局部用药。你吸入气雾剂时，药物会直接喷到气道和肺部表面，能精准的作用于炎症部位。只有极少部分的药物会被吞咽，而且这部分药物经过肝脏手过代谢后，90%以上都会被灭活，真正能进入血液循环，影响全身的药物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这个治疗很有效，但千万不要觉得不咳了就停药，这是病情反复加重的根源。咳嗽呢，只是病症显露出的冰山一角，气道深处的无菌炎症消退的非常慢。咳嗽变异性哮喘的治疗疗程通常不少于8周，多数人需要3到6个月，具体时长要根据病情调整。如果不规范的治疗，随便的停药，甚至硬扛，后果很严重。有些未经规范治疗的成年患者可能会逐渐发展为典型哮喘，到时候就不只是咳嗽了，会出现喘不上气、呼吸困难，肺功能会持续下降。更可怕的是，气道壁还可能会因为长期发炎变得越来越厚，
越来越硬，越来越窄，这就叫气道重塑。一旦形成多是不可逆的。你愿意为了省一点事，怕一点激素，把自己的肺搞成这样吗？除了规范的用药生活中的小细节也很重要，能有效的减少咳嗽的发作。第一，注意保暖，冷空气是诱发咳嗽的头号杀手。出门记得戴口罩，避免气道受刺激。第二，家里勤晒被子，勤通风，少接触尘螨、霉菌、花粉这些过敏源。第三，如果条件允许多去游泳，这是最适合哮喘患者的运动，能锻炼肺功能，舒缓气道。咳嗽变异性哮喘虽然叫哮喘，但一点都不可怕，它是一种完全可以控制的慢性病，就像高血压、糖尿病一样，只要规范的治疗，做好防护，就能正常的生活。您平时遇到久咳都是怎么处理的？评论区分享出来，帮助更多正在被咳嗽困扰的朋友。重视健康生活的每一个细节非常重要。看到这里的您，一定是一个重视健康、有福报的人。点个关注不迷路。我是张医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